冇啦，陆家福。第六场又跑千二米，哇，好好成绩喎呢场，一二三四六七九十一十二赢过五号十号入个 Q， 咁即系全部都 OK 噶啦，全部啊。隔晚大热门系二号，今日隔晚大热门赢咗两场，连赢两场，万众开心同埋只上一场只何泽尧嗰只。威威斗士啊，叫做咁呢一场嘅二号大热门咧，就系无限美丽。上一场只美丽陈嘉熙跑第三名，即系见到呢只四号叫真锦，真锦近来成绩好好啦，连续四场三个第一，一个第二，上一场第一，前一次第二，真锦。四号好多人，好多人关注啦。四号赢过本路程，近绩都好。近来成绩好系二三四十十一，不如聚焦喺呢啲仲好啊。二三四十十一，金哥儿五号仔，五号仔咧上次第七，前次第四，点解咁多飞嘅？最近三次都上唔到名噶。五号仔金哥儿本路程梗系得啦，系咪？跑个入 Q 嗰啲就嘛，本路程。五号仔金哥儿希威森，即系比起啲二号、三号、四号呢只五号啲近绩系差过二三四嘅。六号金运来连续两次第六，三十九倍啱啦，因为其他啲马成绩好啊嘛。再只十号嘅宏才就连续三次入 Q， 连续四次入 Q， 连续四次入 Q 又系好弊嘅，真系你即系每次加你一分两分咁，四次加咗你八分。六号仔咧就叫做金运来，冷门嚟嘅，唔使睇赛绩嘅，只只都有赛绩嘅，不如近睇啲近期好嗰啲啊。近期好就是二三四十十一，七号仔而家拖住呢只叫战斗英雄十八倍，七号仔咧上次第六，前次第二，再前次第三，即近来三次咧就有两个位置，包括一个 Q， 六档陈嘉熙，陈嘉熙骑只美丽即蚀咗张，一出闸就占个更好嘅位置就好啦，七号仔。陈嘉熙个马名叫做战斗英雄，八号叫焦点，焦点差咗啲，上次第八，前次第六，呢场马好好啊，呢啲马好好啊，又有近绩又有赛绩，只只都得啊。即如果你连赢上边嗰两场，你赢咗咧，就唔避下呢度啊，或者买少少 win 啊咁样。八号咧就系、是、焦点，董明朗，董明朗今日赢过一场啊，冷门嚟噶呢只八号仔。九号咧就叫做福满宝，连续两次十几名，所以四十倍。但系九号都赢过本路程噶。不过近绩唔好就冷门咗，香港系咁嘅，近期名次唔好就冷门噶啦，唔冷先出奇啊！即系九号钟奕礼，十号咧就系宏才啦，宏才连续四次入 Q， 四倍，所以边个骑啊？潘顿。要应该搏杀下先得，应该呢只马应该如果再唔赢咧，就俾人加分加得好紧要啊！真系宏才一百一十八磅，又系过两磅，连马师啊，特鸡鸡同人讲啦，即系唔怕噶，唔怕噶，过两磅唔紧要噶，呢只马得噶啫，呢只马。十一号上交，
上教上次跑第三，成日都爆冷嘅呢两只，一只上教，一只总理啊！即系呢两只马成日都系，成日都爆冷门。十一号毛显东上教赢过本路程，有冇赢过？赢过，十一、十二都赢过，近绩又好，入过 Q， 入过第三名。十二合金王都赢过啫，十一号一个总理一个上教咗呢啲，即系成日都爆冷嘅，买佢又唔中嘅，唔买佢又跑得好劲啊！咁不如唔好买啊！真系合金王咧，潘明辉咧，睇唔到。二号睇埋啦，无限美丽好啊！呢只马蔡若翰马房，一个第一，一个第三，近期第三次出赛，隔晚大热门。艾兆礼，艾兆礼都好啊，艾兆礼档位又好，跑千二米几好。睇埋只三号，三号骆家福都几好。五号金哥儿睇咗啦。我都是要二号十号啦，我即系要潘顿，同埋要无限美丽，要艾兆礼，我要二号十号，骆家福好唔好？田泰安三号七倍，二号十号啦，二号十号啦，同阿 Jenny 一样啊，二号十号。十号因为过两磅都跑啊嘛，真系啊，连续四次入 Q 啊嘛。二号就跑过两次，一个第一，一个第三啫，好好嘅啲马系咪？即系一新马初出就第三，跟住就跑第一咁样。蔡若翰配艾兆礼，黄子康要二号、三号，三号都几好嘅。我系喺三号同十号之间考虑过一轮，都系睇下。潘顿过两磅都跑啊，所以俾十号啦，即系二号、十号我中意。二号就信佢，即系马后好有实力噶啦嘛，即系一出就第三，跟住第二次就第一咁啊嘛，咁啊继续去啦，系咪？就系咁啦。成绩好嘅马咧，就系二、三、四、十、十一，我估系围绕呢啲马嘅啫，即系呢一场。嗱，四二啊，呢位五兆前要四号二号，四号咧就系连续三次一二一咁样啊，好劲啊，真感。何铭年四号七倍，即系二三四十都好嘅，即系各有优点嘅。女仔就要三号十号，有二号啊，七号战斗英雄十八倍。战斗英雄是陈嘉熙，他买陈嘉熙，试过一次买陈嘉熙冷门嘛，几十倍啊，行头啊，他今晚经常都拣陈嘉熙。三号仔呢只马骆家福几好啊，近三次二七一咁样，一个第二，一个第一，一个第七。Jenny 姐都要拣咗只七号仔，排第四名。即系何铭年嚟嘅呢个真感，真感好好嘅真感，后上我识，好好睇啊呢场马，即系但系如果你赢咗上面嗰两场咧，都唔难买啦。上面嗰两场啊，嗰啲 win 好，即系好赛绩嗰啲马跑到出嚟，咁咧呢一场咁多只马都得嘅，避开一下好啲啦。2.3 倍的其他很多马都叫做保持住，就骆家福和宏才，很多马都回飞了。好了，排集方面呢，看到上教骆家福一对搞定，再离开上去是金运来，
亦都冇问题，跟住精选威。我关注只上架，睇佢识唔识放啊？毛显东啊，九档浅色衫啊。呢只咧就金哥儿，无限美丽$24啊，临尾。好，亦都冇问题啦，剩翻咧四只啫，就真锦啦、宏才、战斗英雄同埋咧焦点啊。好啦，今晚嘅第六场赛事啦，交俾集前。焦点最后入闸系战斗英雄。全部马匹准备投动，六场赛事四班千二嘅短途赛啊！大热暂时显示系二，王记举随时起步啊！好，你一起步，大家都平排约出噶。前面快啲嘅马咧，见到内栏位置精选威抢啊，中间有金哥儿啊，出边上教走上去啦，第四位系骆家福啦，第五位外边系金运来啊，咁啊内栏位置嗰边啊，仲有黄心啊、福满宝啦，大约跟住个第七位粉红宝嗰匹咧就宏才嚟噶，后边嗰几匹马啦，黑衫啊焦点啦，无限美丽就中档第一尾四啦，响出边战斗英雄一路骑住咧夹住咗佢，后边嗰只黄衫嗰只咧就真锦嚟噶，去到对面直路中尾段啦，前面放嘅马就上教啦，内栏绿色衫嘅精选威啊，金哥儿就第三啊，第四五位嘅马埋边啊骆家福啦，出边啊金运来啊，内栏第六黄衫仲有福满宝，出边啊宏才啊，后边四只啦，分别有焦点啦，尾三粉红帽嗰只无限美丽啊，咁啊尾二外边咧一路骑住，咁啊就系嗰只咧战斗英雄啊，包咗落尾系真锦嚟噶，好啦，正在直路啦，精选威走唔走得甩咧，接嚟咗一个新位噶啦，咁啊见到外边位置追上嚟噶嘛，系宏才啊，中间有金哥儿，内栏系骆家福啊，后多层啊嘛，摄入边追，仲有呢只福满宝，最后百零米埋边骆家福啊透出咗，外边宏才，咁啊再见到内栏喘上嚟噶嘛，仲有真锦接近终点，骆家福赢出呢场赛事，跑第二名，埋边真锦，出边宏才，两匹马就相当接近啊。至于第四名嘅马咧，究竟系金哥儿定系福满宝咧，亦都要影相啊。结果今场赛事呢只骆家福赢马，第二名好近啊。开头包尾噶黄衫内栏嗰只真锦啊喘咗上嚟，出边啊宏才第四咧都要影啊，有金哥儿就五号，入边九号系福满宝，三号骆家福啊，田泰安啊，咁啊赢6.8倍胜出噶，第二名，但系咪四号真锦啊，入边嗰只冇乜飞啊，都攞第二啊，何美莲要影相嘅，同出边嗰只啊宏才啊，三十，三四十。上次成績好的二三四十十一，係咪啊？只只都得噶，呢一場太好嗰啲成績。哇！毛顯東可惜放唔甩，你睇下啦，唯一一個跑法外檔向前，呢只唔放過你啊！只優仔，只優仔就係霍宏星啊，衝上嚟啊，一鼓作氣過咗去只馬，但佢。他跟住推，佢嗱佢而家呢度推啊，硬系一少少少少身位压住佢，唔俾佢入啊！而家仲顶住佢，冇啦，咁就冇啦。咁啊，金哥儿咧就喺第三名，咁啊，只骆家福咧就系田泰安喺呢度。骆家福呢只马赢得嘅呢只马。三号仔转直路的时候排第三，里面大把位冲上来，那么毛显东这只马没了，被一号仔顶住他，两败俱伤，两只都没了。三号仔出了头，里面何铭年在里面先过这个潘顿，潘顿这只马过两磅后上第三名，田泰安好嘢啊！田泰安啊，你个 fans 对佢几好。三号、四号、四号到先啊！我睇四三四十，三四十嗱，好多人买近绩好嗰啲中晒啦，即系系三二三四十十一。是上次成績好的，即是入了位的。